欢迎收听晚晚时间。晚晚时间这个节目，伫每一个礼拜日暗时9点到11点，伫咱凯旋广播电台 FM 97.9播出，由晚晚制作主持，为咱的听众朋友报道咱台南县市的新闻消息，嘛要提供予咱的听众朋友健康医疗的资讯。另外，咱阁有地方的人事专访，甲轻松的音乐教室。希望带予咱的听众朋友一个轻松快乐的暗暝。往往嘛要做到这个节目，祝福咱的听众朋友人气旺、精神旺、财运旺，大项拢旺旺。虽然阮成绩真歹，请你阁想看卖。有时阵阮嘛会使来，花香等阮来采，青春已去不再，当世人保佑在你安排。装好水水，搁添胭脂，行来行去无一丝啥介意。女人的美丽亲像花蕊，望你听惜阮，我会愈开愈高兴。装好水水，等你哭泣，想要当面讲一句我爱你。忧伤的时间渐渐过去，客厅车司机，你是伫倒位？虽然阮成绩真歹，请你阁想看卖。有时阵阮嘛会使来，花香等阮来采，青春已去不再，当世人保佑在你安排。装好水水，搁添胭脂，行来行去无一丝啥介意。女人的美丽亲像花蕊，望你听惜阮，我会愈开愈高兴。装好水水，等你哭泣，想要当面讲一句我爱你。忧伤的时间渐渐过去，客厅车司机，你是伫倒位？心甘情愿陪你海角甲天边，夜伴深更，两个人戆戆西嘛欢欢喜喜，欢欢喜喜。装好水水，搁添胭脂，行来行去无一丝啥介意。女人的美丽亲像花蕊，望你听惜阮，我会愈开愈高兴。装好水水，等你哭泣，想要当面讲一句我爱你。忧伤的时间渐渐过去，客厅车司机，你是伫倒位？
好，亲爱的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婉婉，欢迎你收听婉婉时间这个节目。那么，伫咱手机边啊，有一寡咱的这听众朋友咧，你可能个人或者是讲哦，你的亲戚朋友当中咧，有人哦有这个打呼，就是你咧困的时阵哦，会打呼会讲的这种情形哦，来困扰啦哦。那么呢，咱今仔日哦，针对着这个打呼的这个问题咧，邀请到咱台南市市立病院耳鼻喉科的这个主任哦。林正佑林主任来跟咱听众朋友探讨，那么呢，到底哦，这个打呼是不是有法度通来治疗？打呼是不是需要来治疗哦？还有打呼哦，伫现主时的这个医学呢，敢有较新的方式哦来做治疗？那么咱今日邀请咱台南市市立病院耳鼻喉科的这个主任林正佑林主任呢，来跟咱听众朋友来做一个介绍。那么首先呢，我伫遮简单甲咱的这个林正佑林主任呢来做一个介绍。那么咱林正佑主任呢，伊是高雄医学院毕业吼，现主是咱成功大学医学院环境甲职业医学的这个研究所博士的候选人。那么除了讲伫咱台南市立病院耳鼻喉科担任主任以外呢，那么呢，伊嘛伫成功大学负责的这个耳鼻喉科兼任主治医师，而且同时呢，伊嘛是这个私立立德管理学院兼任的这个讲师，教育部部定的这个讲师。主任你好，主持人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耳鼻喉科的主任林正佑医师。是，那么这个打鼾。伫咱的生活周遭哦，有这种困扰人真多。那么这打鼾哦，到底是安怎来？打鼾吼，其实咱其实真济听众朋友，我想应该拢有这个问题，就是讲暗时困，比如讲即阵有感冒啦，还是有过敏鼻杂片，有可能就是拢困的时阵会咕咕叫吼。不过就这种呢，你感冒好了后呢，这咕的情形呢就会改善。对，所以这种是偶发性的呢，是较袂要紧。咱主要是较。伫医学上呢，上烦恼就是讲，逐工拢会顾，而且顾的时阵呢，有当时会顾到尾仔会点起，引起就讲你困伫身躯边的，不管是恁太太啦、恁女朋友啦，甚至囡仔，就是讲，爸爸还是妈妈，你这个顾呢，突然间会点起吼，因拢会烦恼，就这种的不但是有顾，而且会顾到尾仔会呼吸才点起来，这现象呢，其实是伫医学上是确定是讲是会引起到真侪这个健康的这个问题。嘛较危险，对，较危险。困啊一半话，袂喘气，袂喘气，这种会算较危险啦，比如讲，咱感冒啦，或者是讲咱可能是讲咱的这个压力较大，这个原因来致使这个打鼾会讲的这个情形以外，敢有其他原因？有，比如讲，有的人是，比如讲，伊本身较大颗，较大颗，也是讲伊的这个下頦，伊的下頦较后缩，较后缩的人，也是讲呢，有的像一寡有些小朋友伊的这个扁桃腺因脑内底这个扁桃腺较大粒呢，拢会引起着这个鼓呢会大声。像这种是因为结构比如讲伤大颗啦，扁桃腺伤大粒啦，这种结构性的问题引起的打呼呢，这就可能就爱比这个感冒引起的打呼呢，更加相对来讲更加需要这进一步的这检查甲处理。是。咱知影若是讲你咧困的时阵，身躯边有一个人会讲会打鼾啊。通常这个困伫边的人拢会做不舒服可能会影响隔壁的人的困的这种困眠的品质。若伊个人这个困的人一困去但是伊咧讲，对伊家己个人敢有啥物影响？其实真侪伫病院阮看真侪患者，其实伊也讲，伊本身都毋知。伊困就困去是拢大部分下来出来病院拢是太太挡袂掉，讲你也无今仔日你也无向我来这个病院去看医生我要甲你离婚因为几啊工拢袂困一啦总后要甲伊分房睡觉隔壁间嘛随便啥拢会听得到，所以变做像这种的情形就是较严重的情形他本身自己可能不清楚，可是呢，这个情形你讲身边的人跟你讲，你这已经足严重啊，拢袂喘气啊，你爱去病院互医生检查。我感觉有人跟你反映的时阵，其实你家己都爱有这个觉醒，讲真正有影，我较受这个问题。因为人讲
像人讲喙齿疼，底下痛不是病啊，啊，但是痛起来要人命啊，啊这。打鼾，刚才像嘛，不是什么病嘛吼，你若唔治疗，好像也没有对你家己个人的这个身体健康，啊是讲咱的生命的危险好像也不大哦，啊，所以可能大部分人拢会无去遐注意，尤其是讲你开头讲的讲，家己咧打鼾迄个人，伊家己困眠的时阵根本就无应用嘛，对于讲你身躯边有困边仔的人，身躯边的人去互你应用着啊，已经去互你吵甲袂困，嘿，像好多我咧讲，我咧甲林医师咧讲，我讲。我咧困的时阵，身躯边有一个时钟，底下哒哒哒哒哒，我就困袂去啊！啊，那何况讲佫真正一个人走去伫你的身躯边咧困的时阵，甲你打鼾，哇！这真正吼，可能会革命啦吼。哦，是在临床上发现有几个，就是说有些就是。怎么他就是30几岁、40岁，可是他说他也没什么应酬，可是他就发现说，他不但打呼，白天精神不好，好像我们甚至有在研究上面发现，他跟这个男性的这个性功能也是有一些关系。是哦，就是说，打呼跟性功能会有关系哦。因为我们现在已经这个在国外已经，或者说我们在临床上发现，就是说，困眠不好的人他因为长期就是精神不够，而且也会缺氧。所以变成是说，他晚上其实在性功能方面，其实也会他在这个勃起的功能会有一些有影响。安尼若是一般似乎无咧甲注意的人吼，无咧甲知道的人，即马都爱较认真听的。是。就女生来讲的话，我们现在是研究也有发现，讲如果假设她平常都容易打呼啦，而且甚至呼吸中止，一旦这个女孩子怀孕之后，咱说了解怀孕的体重也增加嘛，对，所以打呼会更严重。对，那其实我们在临床上已经发现，就是说妈妈缺氧，小朋友也嘛是透过胎盘脐带吸收妈妈的氧气嘛，毕竟囡仔嘛会无健康，对，囡仔就是也生长会较迟缓。然后第二个就是讲，囡仔这个也出生了吼，也整个这个不止迟缓，连体重都会比较轻。所以你嘛真正袂当舒服呢吼，是，这影响的是家己本身。对，因为这打鼾真正。听起来好像咱拢一般拢袂认为讲迄是最严重的一个问题，但是即摆咱听林主任咧讲像你讲，查甫人可能是因为打鼾年代会引起讲你的性功能无好。你女孩子比如讲你是怀孕的妈妈有生的妈妈你若是讲你有打鼾的这种情形，可能嘛影响到你的宝宝你的囡仔所以咱实在是袂使讲迄个因为这打鼾无啥物话就甲疏忽掉啦他拄咱讲打呼啦若是会讲的人你咧讲边的人困袂去啦所以咧打呼的人你讲伊家己打呼伊就困甲毋知影人去但是迄个家己一个人咧困的边啊无人咧困啦伊也毋知影讲迄个伊家己咧打呼家己拢毋知影嘛家己毋知影。可能也不人甲伊讲就这样子，有当时较严重的时阵，可能也不太好敢有啥物？咱来讲啥物症状啥物症状？伫咱的身体顶管有啥物症状会当，互咱家己知影讲，咱可能有打呼的这种情形。是，其实伫咧美国的睡眠医学会伊2007年前，伊就是其实美国嘛是真侪人有这种方面的问题啦伊2007年就讲，只要如果假设民众他本身出现了有一些特征了那这些特征如果都有的话，他高度怀疑他是有严重的打呼，那这时候应该建议需要做进一步的一些检查了那哪些特征呢？包括说，如果假设他是肥胖，而且呢，他的这个 BMI 值是20以上，就是说很胖的人，然后那再就是有平常血压控制不好，年纪轻轻怎么血压控制不好的人。第三个是说，他本身就有严重的打呼，甚至有时候有些人是会被自己的打呼声音给吵醒。很有我这太恐怖了。我患者真侪讲说，我那些我甲你请起来，伊甲你按那下下。再就是说，还有一个就是说，你如果白天有时候比如说你在开会，或者是你在上班中午午休的时候，或者是学校上课午休的时候，怎么有同学或是有你的同事跟你讲说，你会打呼而且你打呼会呼吸中止，就是说旁边的人已经亲眼看到你有呼吸中止也很凶，你这都要注意。
最后一个恐怖就是呼吸中止。最后一个就是讲什么特征呢？就是讲，你也发现讲，你白天就是你也比如说坐着看电影对度孤，开会也度孤，而且这个甚至连开车等红绿灯，对，度孤等那1分钟你得度孤，就是你白天有这个很想睡觉、很疲倦、很想睡觉的话，这样的人其实我们建议你要做进一步检查。所以以前咱的想法就是讲，你是若做到疲劳啦像你也拄讲的安尼，卡袂得想要困的这种情形，有当时咱以过去的经验咱的迄个医学常识后咱的经验拢是感觉讲，迄可能是你肝不好。但是即摆还有第二个原因，就是讲你可能暗时啊打呼，是暗时睡眠品质不好。所以你若有当时你讲去互医生检查你肝好嘛是就像个安尼虽然安尼爱困，安尼你可能就爱怀疑讲你是毋是暗时有咧打呼。是，是来问厝的人讲，我是咪肝啊？家己一个困，我来讲摕一个录音机放你身躯边。安尼嘛是，我有反正讲安尼嘛是。来困的时候甲刺落去就看家己在困的时候有打呼。是，这也是一个方式啦，这个也是一个方式。创意。对，很有创意。你若无录音机，你来甲我照。若是真正去互医生看，有的人讲好，我真正爱看医生，甲这个大汉的问题甲伊解决掉，敢真正治疗会起来？这个问题非常的好啦就是讲咱这个打呼啦并不是所有的只要有打呼，就拢一定爱去医院治疗啦。然后在医学上我是建议是讲，中立不但打呼，而且打呼会引起到呼吸会终止的就是喘不起来，突然间你喘不起来每一摆呢你喘不起来这个动作呼吸停止的时间每次超过10秒钟，10秒以上，安尼阮建议这就是表示伊是一个呼吸终止，这种人呢都爱积极去治疗爱积极去治疗所以不是讲每一个打呼都拢爱治疗像这种伫个患者的比例当中敢有关？来就医的患者来讲其实比例很高了，因为其实你一般人就像刚刚主持人所讲的很多人根据我们目前的调查，在咱台湾目前有习惯性打呼超13.8%你讲以台南市的100个人差不多13.8%。对，因为以台南市总咱70万的市民啦台南市安尼差不多将近10万的人啦，10万人有伫顾啦，所以不是讲这10万人会顾的人拢一定是有病，不是安尼讲，就是讲在这习惯性打呼里面呢，我们发现伊是阻塞性的，就是讲已经动个好，你才呼吸终止那这样的人，我们的建议真的就是要积极去处理，那的比例差不多4%，4%，男生啦，女生差不多中年人差不多，女生才40岁以上安尼就是有呼吸终止的，像2%，2%。那还好。你现在讲40岁以上，我在想着，好像会打呼的人，会讲的人，好像拢年龄拢较悬呢。因为主要是因为咱年纪大了之后，大部分都会中年发福啦，所以肥胖是一个因素，可是并不是说只有并不是说只有40岁、50岁才会有。其实我们有很多年轻人，像我前一阵子就一个大学生，23岁，他就是120公斤高到最厉害，大学读未毕业，因为伊讲2时上课就度孤，22那个同学拢因1-2年前毕业，他就毕不了业。伊困袂饱。都白天上课就度孤无得专心嘛。你是因为大汉的关系就是睡眠品质，阮甲测起来。你毋是讲大汉的人家己都毋知家己困到毋知人。伊的同学抗议第二就是白天拢是度孤个血压控制无好，你看伊对高中就开始拢血压就无好，控制无好。所以变做伊就讲，既然伊就是有看到网络上面也有看过我之前有写过这个文章啦，真侪报章杂志无咧报道，所以伊就来病院做检查。结果阮发现一个代志，就是讲伊每点钟啦这个呼吸终止不只是打呼，是呼吸终止的次数50几次。1个小时50几次，几乎差不多一分钟，一分钟的高较才点去。是所以变做讲，伊就是高较才完全终止的时阵呢，变做伊的心脏就动不了引起他就是伊的心血管控制不好的，容易高血压。白天呢，当然睡不饱，白天精神就不好。这也就是我刚刚提到的，是说。不是打呼都要处理，可是当你有呼吸终止的话，对自己本身的健康影响就蛮大的。像伊安尼有来求你的门诊？有伊就是伊来刚摆来找我了后呢，我就甲检查发现就是讲，伊不但肥胖，而且伊个扁桃腺伤大粒。
哦，所以呢，阮就甲伊做手术治疗。手术治疗呢，阮佫鼓励伊减肥，所以半冬了后，伊即摆体重有降来以外呢，就是讲伊即摆瘦到剩80几公斤啦。啊，安尼是嘿，啊伊就是40公斤一个人的体重啊咧。是啊是啊，啊伊就是讲伊即半冬以来，就是讲伊就是认真想要减肥啦。啊，第二就是伊手术了，伊的精神嘛较好，较袂讲白天吼。虽然他无较那大压力啦。是啊是。有人有压力吼，会力散，食袂大箍；啊，有人有压力是大箍。大箍，对。那么哈，他都能够跟听众朋友介绍的，讲咱这种仪器哈，这种叫做居家型的这多频道睡眠生理检查仪啦哈。伊这最主要是要检查什么物件？哦，伊最后呢，其实是要检查讲你伫咧暗时咧困的过程吼，是毋是属于阻塞性的，就是讲是毋是因为你的脑的扁桃腺啦，还是你的皮啊息肉脱掉咧，引起个你想要喘气，可是喘袂起来，那就脑后有一个无形的一只手给你顶掉咧，互你安尼讲到出大声，还喘袂起来。那这种情况，你需要一个客观的科学仪器来做检查。那其实伫市立病院目前咱台南地区有这个医院级的这个睡眠中心是阮台南市立病院啦甲阮病院有。不过这10当来，我服务真侪听众朋友，都是真侪患者啦吼。可是就是讲，这几年我们发现有些民众讲，要过来病院吼，佫困一暝，而且佫迄个头壳啦、胸坎啦吼、喙啦，拢搭做一讯号线，拢无好困。所以，阮即摆就是引进国外一个新的设备，就是讲，会使互患者把这仪器带回家，直接在你熟悉的床铺，较袂讲困换床铺困袂去佫线路嘛无真。这是较人性化啦。对。无你讲叫伊去病院困，我都换去倒咧病床顶，我就是安那困袂去。是。就无采讲迄个的检查。是。所以咱市立病院特别甲这个仪器，互咱的这个患者带转去厝，带转去厝，伊就是一天的时间嘛。就是讲晚上来有皮肤科的门诊，你来报得了呢，阮就给你机器给你教你安怎排。这机器呢不到1公斤。非常的小主要是测试你的这个胸部跟腹部感用这围的一个松紧带，过来就是测试你的手指头这个氧气血氧。那第4个就是你的鼻腔感用这小小的一点一个类似一个呼吸管，侦测一下。那有些病患就是来医院贴好仪器之后，他就穿着外套就回家就可以测试。就是睡一个晚上好势。这摆明仔还搁来北。就是加天工，个收到回来了，阮就马上来判读差不多3到7天，最快3天就报告就出来。因为我假设在医院其实因为毕竟你在医院虽然是准确，因为脑部啦，心脏我该做检查，可是就我所了解，伫北部因为医学中心为着要排睡眠的检查，伫病院困就对了才要排7档以后，1年去病院困困伊就是伊设备有限可是人出侪，尤其北部大家拢有这个问题，真正困扰，安怎排足久诶。所以我就提起讲，咱是不是会使用这个较便利型的话来服务咱的目前伫咱这个医学上精短的标准工具，都是医院型。你同时测什么呢？测说你的脑部的脑波、心脏的心电图，还有你的小腿的肌电图，看你开丢筋嘛，第3就是说你本身的胸腹部有没有活动这较完整。可是问题就是差别都讲就是爱伫病院困换床铺讯号线比较多摆足久爱摆好几个月不过它好处是什么呢？健保给付。你讲去医院病院是健保给付。对，他都那讲健保给付咱哪居家型这类自费咯，咱这自费。自费就是费用该就管。费用是还好呢，因为目前的话，一台仪器本身也是很昂贵了，而且会挂耗材。我们目前是台南市的病院目前是推出来是1个晚上，然后这样测一次的话是4000块钱。你若是去迄个病院，就是必须用健保支付。用健保，你就免家己个。安尼你就免开这4000块所以咱听众朋友，如果你若是有这个问题，你就家己去衡量，看你是感觉讲你去迄个病院做这种伫咧医院的这个迄种检测，对你来讲，较时间上，我都配合啦，你会当配合，安尼你就免开这条钱。是。你若讲我踮厝内底我一定爱踮厝内底做我较
有法度困啊，是讲较无啥物困扰啊吼，安尼咱就爱选择讲即个居家型的即种，还是讲有的人就是换床铺困袂起啦，还是有的小朋友哇，妈妈就觉得伊顾甲就厉害，那老师嘛你反映讲白天拢上容易度孤，像这种你讲叫小朋友去陪伊困，伊可能小朋友也唔敢困，对啦，这时候我们就用居家型的方便，哦，有铁灯一料啊，做测试隔天就妈妈帮他缴回来，因为我看迄个仪器嘛无最大嘛，哦，才几公克，嘿，无加1公斤，嘿，非常的轻巧了哈。那所以是带回家的话是很方便的。所以这个居家型跟医院型这两种其实都不错，重要的就是要来检查，而不是说你有讲来就开始开刀，还是讲你有讲就开始带呼吸器。其实安尼我感觉是较不还是缺了那么一点点客观的评估啦。就是讲你个有做一个较精密的迄个检测，较会当甲你的迄个真正你的本身的毛病去甲伊了解到上彻底的迄个情形啦，吼，安尼咱咧做治疗的时阵，较会当用上介好的方式去甲你治疗。阮就是讲你做起来缺氧有多严重，阮就也是讲检查起来知讲你哪里阻塞，阮就会甲你针对迄个问题。小白帆呀，快乐地向前航。昨夜有风雨声呀，淋湿花衬衫。你那好冷的手呀，我要是它温暖。吉他又在我小手上，美妙的弦在拨呀，欢笑的歌在唱。昨夜有风雨声呀，淋湿花衬衫。你那好冷的手呀，我要使它温暖。欢迎咱听众朋友继续等下晚的时间这个节目吼。那么呢，伫今仔日的节目当中呢，咱来邀请到咱台南市立病院耳鼻喉喉科的这个主任咱林正佑林主任来甲咱听众朋友来讲到有关打呼咱咧困的时阵的这种打呼的这种情形，目前对咱听众朋友你即马都有这种困扰那么针对着这个打呼呢，拄仔咱已经有讲到一寡有关打呼的一寡医学的这个问题。那么呢，咱到底这打呼是毋是有更较好治疗方式呢？咱那个请
林正佑林医师来给咱做一个介绍。咱即马目前有使用过的民众差不多患者有偌济啦？目前阮是对2月开始在推广了哈。那目前到已经就是说有正式推广的话，到目前20，今天已经23号嘛哈，差不多10几个。这10几个。可是如果说这个仪器阮的操作，阮是对去年的10月，到今年的正月哈，这3-4个月时间，阮都已经都陆陆续续的免费替阮的病业即医疗人员吼，去替因服务安尼啦。互咱的迄个医护人员家己先试验看感受是啥物货。而且你有迄个感受，你好，我都去甲迄个患者分享。第二就是讲院长讲既然这样会仪器，是不是咱的院内员工先来享受？看什么人的答案？因为你要答案啊，积极治疗当然你白天精神好，对病医来讲，你工作效率好，这个也是很不错。对。毋过不是讲每一个人大汉的人一定拢要用这个仪器嘛，不，就是看你的症状有需要用这个仪器去给你侦测的时阵，你开始用这个仪器嘛。是。所以来病医时，我不是讲每一个人讲我要做就做，我拢会先给你检查看你的嘴巴跟牙后哈，那个喉咙跟鼻腔是不是真正有阻塞？我们会先做一个区隔。你想你用这个仪器的时阵伊干嘛注意上面使用这仪器主要是安尼，伊本身就是因为很轻巧，所以回去之后呢，你这里我们建议就是你回去之后，你莫讲，比如说我今晚来病院机器装一装，我个含朋友要过去吃宵夜啦，还是讲要过唱卡拉 OK，就是讲变做来遮9点，你机器装了，你等一下2-3点才开始困，困到6-7点又醒起来，就是时间太短，时间相对。我的建议是讲会使，就是讲差不多10点11点你就睡觉，隔天6-7点至少睡6个小时。但是就是讲，比如讲我等于我倒在眠床顶，我可能9点10点我就倒在眠床顶，但是我困袂去啊，困到1-2点我较困去啊。可能我7-8点6-7点我这个醒起来，安尼也一样没有效果嘛。如果假设你回到家之后了我们目前根据这个仪器这个测试的结果，我们发现，如果你低于4个小时以内了安尼这个效果就不好。那原则上你缴回来，我们一看到你如果有这个现象，就是出来的这个判读的一个数据不够，我们是可以免费让你再回去再配第2次。也就是说，我们不会说你规暝无困觉，还是因为你紧张，你即摆机器或者一拍怎么困袂去？对，你结果你自费开这个钱我叫你开第2摆，安尼我嘛歹势。所以我会看你实际状况。所以这嘛是做人性化的啦。就是重点是帮助要你帮助你找原因赶紧给你做治疗。不是讲为着要赚1摆2摆，这是自费的钱。我等下你也拍等于半暝开一个电话跟你开讲，没有来开玩笑啦，我们不可能会这样子啦那么即马目前就是讲做过这几个患者，因的感觉跟反应是安怎？目前我们正式对外来开放，虽然就10几个了可是如果我们再加上我们先前在院内这样开放给院内的这些员工来使用佩戴的其实这么多个使用的人，他们的反应就觉得是说，至少很方便，因为他们是睡自己的床，不是医院的病床，所以晚上睡眠品质其实是不错的。那可以了解在家里真正打呼的一个状况。第二个就是说，比以前快。以前呢，就是说他们所知道，就像我们医院已经不用说排到半年了。不过就我们医院现有的睡眠中心的属于诊断式的检查要差不多要2个礼拜，也要等到2个礼拜才排完检查，然后才能看报告。可是像这个就很快，3天。咱即马一代人即马啦。知影人愈来愈侪嘛，起初可能较少人知啊，即摆知影人愈来愈侪，哇，后摆可能会排一堆，可能会塞车袂啦，因为我也跟阮院长讲个投资然后更多的那里这大台南地区这民众能够享受到这样的医疗服务，因为这种问题有这种问题的人蛮多的，是不是？通常一个大汉的人，伊若是咧治疗，所以拢爱治疗偌久的时间啊？一般来讲，阮拢会观察差不多3个月。
可是不是讲3个月拢得来病院的哈。一般来讲，我们都要看你的这个手术的范围了哈。那如果第一刚刚就讲过，就是说，如果假设病人他们觉得，哎，我有这个问题，而且我干嘛减肥袂付啊？还是讲这个够开钱买一个那个氧压呼吸器然后他会觉得说很麻烦，那我们可以考虑用手术。那手术的方式的话，比如说用鼻子，如果鼻子是鼻塞，那我们可能就用内视镜那用把鼻肉给它移除掉。那这个的话就是很简单，只要住院住3天2夜。那整个门诊追踪的话，大概1个月左右。那如果是喉咙的扁桃腺啊，或是你的软腭啊、脑筋啊、悬雍垂、小舌头，比较肿大的话，那我们可能用无线电波，还是用雷射。我们有很多，其实现在治疗这个打呼，其实不是像单纯的都是用刀去给流开、给挂掉。现在已经进步到说，不同的严重程度有不同的治疗方式，而且整个的治疗的时间从2个礼拜到1个月，不会很长。对。其实要根治嘛是足紧的啦哈，别讲都要偌久的时间哈，但是咱要去病院也是可能大家嘛有一点负担，因为毕竟有当时在工作你也时常去找病院嘛是最麻烦的他都咱林主任已经跟咱做介绍所以他的治疗嘛不是讲会互你带来偌济困扰啦哈。最后咱林主任刚刚有啥物话要跟听众朋友讲？就是说，如果假设民众有这个打呼的问题了哈，其实也不是说因为今天听完了这个，我们今天这样在谈论这个话题的，干嘛讲打鼾是一个最严重的问题，并不是因为透过这样子让大家担心的哈。我们只是说希望让跟这些听众朋友了解讲。打呼，而且是严重的打呼，而且是打呼到会呼吸中止。如果有这样的情况，我们就会建议你要做进一步检查。其实，你一个医学常识啊，因为你家己本身若是嘛有咧打呼，你家己去评断，经过咱今仔日的迄个访问你也听的了后，你会当家己小可初步的，家己做一个评估，看你的打呼的迄个情形到什么程度。真正家己袂法度去评估的时阵，就反正去挂一个门诊。先让医生看一摆，让医生给你评估一下你的严重程度，对，安尼你就算讲有严重无严重就知影嘛。是啊，而且这种假设你也讲，甚至有些讲我若不爱开刀，你用氧压呼吸器也是可以很方便的就是把你的口鼻罩起来给你氧气你晚上睡觉品质也比较好，或者是有些是用止鼾器，就是讲咬合用嘴巴装一个矫正器，这也是都可以，不一定说一定要手术啦，只是说如果真的是我们发现手术对你比较好的话，我们现在也不一定说所有的手术一定要住院。有些情况还可以的，我们用无线电波或雷射的话，当天做完半个小时，手术半个小时就回家，非常的方便，不会浪费你太多时间。是。接下来就是说，可能针对刚刚跟各位聊到跟这类居家型的睡眠检查，然后那其实可能我需要再补充一点，就是说，我想很多这类听众朋友拢有这类困不起睡眠的问题，然后那并不是这样的一个仪器，它可以所有的睡眠的障碍一弄法都诊断了哈。因为它这个睡眠检查，它最大的强项就是找出这些阻塞性呼吸中止的这些病人出来。那如果假设有些病人一起属于这类比如讲以前是猝睡症，就是讲白天的是几乎一直睡觉的那种猝睡，或者是走路走到一半就睡着的。我猝睡症好就严重还是讲严重失眠的人，就是讲伊规暝拢困袂去，甚至有的人伊困到一半伊开始丢筋，一直抽筋半个多小时，这样很不舒服，然后肢体颤动。如果假设有些这些比较复杂的问题，然后甚至脑部的问题，我们的建议还是需要到医院的睡眠中心去做医院型的睡眠检查，会比较客观。对了，安尼是算讲较完整啊，较完整的迄个检查啦。用居家型的可能，它能够判断的部分可能就只针对这个打呼啦，只针对打呼啦。你毕竟居家型的，它标榜就是说是简单可是而且在家里做，不过它的一个缺点就是伊无做脑波，所以你的脑部会变化，咱都唔知。是，今日咱真感谢咱迄个台南市立病院
耳鼻喉科的这个林正佑林主任来到这个节目当中来给咱听众朋友来介绍有关这个打鼾打呼啦还是讲暗时咧困的鼓这种情形的一寡问题。那么感谢咱林主任，谢谢。好，谢谢。对你讲出心内话，讲我每日较想嘛你一个，心情亲像春天的风在吹，只好写着一张爱情汉字画。为怎才会完全来表达我的爱？你的温柔，你的可爱，你的美丽，你的风采。予我对你无边的情海。只好写着一张爱情汉字画。为怎才会完全来表达我的爱？你的温柔，你的可爱，你的美丽，你的风采，予我对你无边的情海。才会完全来表达我的爱。你的温柔，你的可爱，你的美丽，你的风采，予我对你无边的情海。情海，为怎才会完全来表达我的爱？你的温柔，你的可爱，你的美丽，你的风采，予我对你无边的情海。谢小姐，你是小朋友？嘿，小朋友他是怎么样的情况？就是他也是有一段时间，就是都睡觉打呼的蛮严重的。哦啊，那他多大？算5岁。5岁啊？对。那为什么会打呼啊？就是可能他长时间，就是他的那个扁桃腺肿大。嗯哼。哎呀，他可能之前就常感冒，都没有扁桃腺都没有消啊。就是刚开始出生是还好嘛，就是慢慢长大之后就3、4岁以后就发现他睡觉都比较难睡啊，都不容易睡，就是睡着之后都被那个打鼾声，就是整个人就醒过来。嗯，就晚上睡得不好。结果我发现就是他的扁桃腺肿大。影响到他的呼吸道，没有办法呼吸。所以他会变成晚上睡觉会中止。突然呼吸会中止，就会睡得不安稳这样子。然后长时间都发现他的黑眼圈
做那个睡眠检查，那时候我就有发现他应该是扁桃腺太肿大，然后他没有办法，然后就最后就是那个什么，医师就建议说要不要做进一步的治疗啊，就是把那个扁桃腺那边拿掉啊。哦，对，那就是给他开刀。开刀把它拿掉。啊，开刀之后嘞？最后现在就 OK 了，就睡觉就是比较好睡，而且比较没有声音。哦，因为他有时候之前睡觉都会影响到哥哥。哦，就是打呼声很大啦。哦。Solo sogno all'orizzonte mancano le parole. Sì, lo so che non c'è luce in una stanza quando manca il sole. Se non ci sei tu con me su le finestre mostrar tutto il mio cuore che è acceso. Chiudi dentro me la luce che ho incontrato per strada. Time to say goodbye. Paesi che non ho mai veduto e vissuto con te. Adesso sì li vivrò con te. Partirò sulla per mari che io lo so non esistono più. It's time to say goodbye. Quando sei lontana sogno all'orizzonte e manca le parole. E io sì lo so che sei con me, con me. Tu mia luna, tu sei qui con me. Mio sole, tu sei qui con me, con me, con me, con me. Time to say goodbye. Paesi che non ho mai veduto e vissuto con te. Adesso sì li vivrò con te.